据外交部网站3月18日消息，针对美方打压中国媒体驻美机构行为，中方宣布自即日起，针对美方打压中国媒体驻美机构行为采取反制措施。在当天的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记者就此提出大量问题，外交部发言人耿爽一一答问。有记者提问道：当前很多国家都在关注中国抗击新冠肺炎疫情的情况，你是否认为此时中方驱逐那些曾撰写过不少关于中国抗疫报道的美国记者，会损害中国抗疫工作的透明度？耿爽回应称，新冠肺炎疫情发生以来，中方本着公开、透明、负责任的态度，采取了最全面、最严格、最彻底的防控措施抗击疫情。我们同世卫组织及有关国家和地区保持着密切沟通合作，及时分享信息，中方的行动速度和规模前所未有，取得的成效十分显著，为国际社会抗疫斗争争取了宝贵时间，也做出了重要贡献。对此，国际社会有目共睹，也自有公论。所谓中方采取反制措施，是企图妨碍外界获取有关疫情信息的说法和臆断，完全是无稽之谈。按照这种逻辑，美方上个月变相驱逐中方60名记者，是不是想阻挠外界，阻挠中方了解美国疫情传播的信息？美方是不是在试图掩盖什么？疫情发生以来，美方如何应对？信息是否公开透明？美国老百姓和国际社会自然会有一个公正的判断。耿爽还提到，美方当时要求中方60名记者在3月13日前离开美国，我们多次与美方协商，表示考虑到疫情原因及航空公司机票难以预定，美方能否宽限，能否灵活，但美方没有给予任何的宽限或灵活，但中方会根据实际情况处理这些美国记者的离境问题，我们的处理会更加通情达理，也会更具有人道主义精神。